刚收到一个二叔网哈，两只的网眼儿钓好都高度，原先是5米，现在也就是4.89米哈，全网十斤，成色特别新，可以看一下啊。成色特别新，原生内染色的哈，黑红的，黑红段，原生内染色的哈，不掉色的，全网十斤，下边有个小窟窿，已经补好哈。哎，这边是打的微叉，微叉比的打的比较多，这不是补的哈，这都是打的微叉。刚收到一个二叔网哈，两只的网眼钓好都高度，原先是5米，现在也就是4.89米哈，全网十斤，成色特别新，可以看一下啊。成色特别新，原生内染色的哈，黑红的，黑红段，原生内染色的哈，不掉色的，全网十斤，下边有个小窟窿，已经补好哈。哎，这边是打的微叉，微叉比的打的比较多，这不是补的哈，这都是打的微叉。那鸭子养的40只鸭子还剩7只，养的8只鹅还剩4只，我吧小鸡今天刚割草刚回来，等一下带你们去看我们家小羊啊。小羊，小羊，他们就喜欢吃这种青草，带点微微甜的感觉。我这个岛上啊，现在是一点青草都没了，全是枯的。今年要勤快一点，今年好好养养鱼，好好的养养羊。我把我这个塘一看呢，这早几年呢都废了，一片荒塘啊。兄弟们勤快啊，还是要勤快，不能懒，有草就除，最起码小羊可以吃嘛。